小草鱼，坐飞机上了。哎呀，太小了。兄弟们啊，这小草鱼太小了，咱就把它放了吧，弄个三斤多重。好了，过年再上来啊，过年这条鱼能长个七八斤了。雄河水库啊，这是一天钓了个七八个大鲤的，草鱼不算，这是大鲤太大了，看看筐就能看这鱼多大了。